昨天我把这个净水机的滤芯儿，我们机滤芯全部换掉了，然后这个叫什么 TDS 试笔就试完，发现还没有我原来那个滤芯好呢。确实不能乱买那些就是质量比较差的那种，还是要认品牌吧，就不一定非要说一定要从它的这个原厂售后去换，但是最起码也得选择一个差不多的品牌，这是一个教训，所以我想通过这个视频告诉大家一定要谨慎啊。然后呢现在要做饭，做完饭之后今天要做那个葱油。这是做葱油需要准备的一些材料啊，皮子，我们叫皮子，生姜，大葱，还有一小把小葱。先把这个葱切成段，把它先一切两段，然后再切成段。葱也切段，生姜切片，把皮子也切丝儿，这锅烧热微微冒烟的时候开始放油，凉油的时候就把东西放进去，不要等热。所以这个油和菜的比例差不多就是这样子，就把菜和油刚刚能，油刚好能把所有的菜全部没过就可以。当这个油开始冒胀大冒泡的时候，把火关小，关到小火，剩下就是个炸了。现在这已经非常非常香了，满厨房都特别特别的香。哇，这时候就得时刻准备着要出锅了，因为稍微出晚一点就会糊了，糊了的话这个油就会有点发苦。成这个样子就可以出了。现在这个葱油啊，就是到这儿就已经完成了，非常清澈。然后把它晾凉，装到一个容器里面。以后做很多菜都可以用到这个东西。吃上这个残渣太香了，这残渣一定不要扔掉。哎，刘队长你来了。卤肉的时候，因为我们平常会卤一些牛肉嘛，把这个残渣放上去一点，当成那个调料，出奇的香。如果说是今天要吃面的话，把这个残渣拌到面里面，就像是那个葱油拌面一样，也是特别香的。下一期要做一个麻油，也可以叫花椒油，也可以用在很多地方。需要用到今天的葱油，所以如果对这个麻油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订阅关注一下我的频道。我刚才在装袋的时候发现，这残渣太香了。太香了。刚才把葱油弄完啊，昨天前天把那个酸菜腌上了，泡菜，今儿呢腌的是醋泡蒜。到了秋天就是这样子，把这该弄的都弄一下。醋泡蒜非常简单，蒜剥出来清洗一下，醋倒进去就完了。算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那个残渣啊，就下一点汤面，这个面就是白水下出来的，放点盐，
这也是绝美的。嗯，哦，太香了。那不放这里。